澎湖的冬季雨最高一天的用电量有 92.8% 是来自再生能源，让一座原本只能靠柴油发电的小岛转变成绿色小岛。我们引以为傲的精密机械工具机正逐步发展为智慧机械产业。冬季雨和工具机的成功正是新南向政策中产业创新合作旗舰计划的核心领域，绿能科技和智慧机械。而除了绿能科技与智慧机械，亚洲点细股、亚太产业供应链也都是产业创新合作旗舰计划的核心领域。这项计划以创新、产业升级及多元出口深化产业链接，加深我们和新南向国家之间的交流及合作。